点点赞，我给大家再上一波玉米。玉米今天发布完了，这个我们有没有好的田家诺的？大家有没有好的方法？这个玉米怎么装会快一点？大家对这个玉米怎样装才会快一点？那菜椒啥玩意儿少点吧？啊，菜椒、甜椒。啊？我这西瓜箱子不给我带，人家装箱了，我也没法装。我给老宋说了，那螺丝椒栽啥样了？那叫车吧。哎呀！打开看看。差不多。啊？啊。100多了，我弄100多，这儿够了。那我也不晓得50个，弄快院那个啊，少100个也中。再上点玉米，好，稍等一下。上这个漏了，中了，这个我弄回去，我在家帮我给剩。玉米，我现在再给大家呀，该上来了，牛啊！我给大家上个预售的，今天要发布完，明天我先看，我问还有没有玉米。你看你们这个3两下拍完，我这干半天。看这个瓣，我以为比较小，但是这个籽儿，你看这个籽儿还是相当饱满的，这个籽儿还挺不错的。然后主要是我们削的有点
削的有点太细。